2020台北国际书展阅读沙龙 Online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东大学儿童文学研究所的老师，我叫做尤佩云。各位大朋友、小朋友，还有老朋友、新朋友啊，原本我们应该是会是在二月份的时候的国际书展见面。我记得我有三场对谈，然后有一场是就是一个人的就是讲座。那但是这个讲座呢，就是当时很期待说五月份有这个机会，就是延到五月份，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现在就是有这样的方式跟大家见面。最近我不知道大家的生活怎么样，我在台东呢其实还好，就是我们比较没有说需要出入，因为比较大的是比较空旷的地方啊，然后又是空气比较好，人比较没有那么密集。那通常我是自己开车去学校，所以就不需要常常戴着口罩，除了上课之外啊。那我常比较做的事情就是会让自己身心比较放松，就是到合体去走路啊，就是我们家有个合体，就是可以通到海边。那合体旁边有很多的牛啊，小牛啊、大牛，现在就是在吃草。那就是天气很好的时候，常会去散散步。那这是对我来讲是一个舒缓身心的一个方式。希望大家也能够找到自己舒缓身心的方式，就是除了就是大家讲的勤洗手啊、戴口罩啊，然后注意健康营养之外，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不要太常看一些跟疫情有关的报道，多多看书这样子。今天呢，想跟各位朋友介绍四本跟妖怪有关的绘本。为什么是妖怪呢？大家觉得为什么有妖怪呢？其实妖怪是人类非常非常古老的一个应该说集体的一个幻想或者是想象力的一个大集合。就是以前的人啊，譬如说他们可能对于一些奇怪的一些现象，譬如说那个打雷啊、刮风啊、下雨啊、海啸啊、台风啊、龙卷风啊等等一些很奇异的一些现象，或者是说在黑暗中不知名的一些会一些恐惧，譬如说我们到森林里面去走路的时候，突然觉得好像后头有什么东西跟着，也许是动物，可是我们觉得好像有什么样的脚步。或者是在台湾，譬如说我们会说这个老人家到山上去走一走，结果就被摩西那牵走，那摩西那就是一种妖怪。那这事实上是人对于这个大自然或者是一些奇异的事情，或是一些恐惧的事情，或是有一些譬如说他比较怨念的东西啊，譬如说或者是我们想象那些动物会变成修炼成精，譬如说我们的狐狸精等等，都算是在妖怪里面。那日本的妖怪，今天要介绍的这四本是跟日本的妖怪有关的。那我们会觉得日本好像是个妖怪之国，非常有趣。日本的妖怪跟台湾的妖怪有什么不一样？事实上日本有很多的妖怪也是来自于我们所知道的山海经哦，就是其实来自于山海经，还有来自于印度，印度的一些传统，一些佛教传进去的时候也带了一些妖怪进去。譬如说大家有听过那个就是日文的话就写成一个汉字鬼欧尼，欧尼的话就是一个红色的脸，然后它旁边有獠牙，然后头上有两只脚的，那个欧尼。那像那样子的妖怪就是在就是佛教的传入就是日本的时候带进去的。那我刚刚提到就说日本的妖怪，因为日本他们叫做一个是叫做他们有所谓的万物有灵，就是他们神道的信仰里面所有的东西就是都有可能变成是有灵，有灵有可以变成神也可以变成怪。我想很多人都知道，就是你们都有看过那个宫崎骏的龙猫嘛，你觉得龙猫是什么？它不是神吧，那它其实就是一种妖怪，就住在树洞里面的妖怪。那日本的妖怪比较特别的地方在哪里？就是我觉得啦，就是在我翻译这四本这个妖怪系列的绘本里面，我发现就是
他们有一种妖怪，就是我们通常我刚刚提到，就是大自然的力量，或者是神秘的力量，或者是那种怨灵，有点像幽灵那样子的东西，或者是很奇特的这种山海经里面长脖子啊，或者是多一只眼睛啊，或者少一条腿那样子的人形或动物形的东西之外，还有一种就是藏在那种譬如说很久很久的很古老的物品里面，那很久没有人用它之后，它就变成妖怪。它可能是譬如说在里面这个四本里面都有出现的，譬如说唐伞，就是唐伞，就是以前的那种油纸伞，它是那种古老的伞，那它很久放在那边没有人用，它就变成唐伞妖，或者是灯笼，你想灯笼也会变成灯笼妖，或者是扫把，扫把或者是草鞋，那这都是比较特别，就是说，我们可能会想象那个狐狸精啊，或者是什么，就是狸猫变成妖怪，或者是我们常听的日本的河童，河童也是可能台湾人比较熟悉的一种妖怪，那这个妖怪的传统在日本很久了，那这次的那个作家叫做广濑克也，他很有趣哦，他是今年已经应该算65岁了，他是1955年出生的一个日本的插画家，那原来是科班出身，就是美术科系，美术科系毕业之后呢，他就担任插画，还有担任的就是广告平面设计。那他自己说了，就是他在他快将近30岁的时候，有一天他遇到了那个日本的一个，可能知道绘本的朋友都知道这个名字，叫做五味太郎。好，就五味太郎，就是跟他说，这个广濑啊，你如果就是那么喜欢画，就是我看你的图好像很适合来画绘本。那他当时就还很年轻嘛，所以他就说，因为五味太郎这位大师就是鼓励他，所以他就开始创作。但是创作之后呢，他就先拿去给五味太郎看，那五味太郎就说，你画得不错啊，帮你介绍出版社。结果这个年轻气盛的就广濑就觉得说，我应该表现出我自己可以做什么，所以他就没有接受五味太郎的这个就是邀约，就是请他让他去拿去出版社，结果他就自己到处去投出版社。那大家都知道第一本绘本是非常非常困难的，就是其实出版社不是那么容易接受你的稿子，所以他就投到最后没有半个出版社愿意出他的书，所以他就毅然决然的，好吧，那我去参加一个绘本奖好了。那在台湾这也是一个方式，就很多的台湾的绘本作家他们的初登场或者说处女作，其实都是譬如说在台湾的话就是信宜幼儿文学奖这样子。那他当时就去投了一个文学奖，就绘本文学奖，就得到就名次之后就开始创作绘本。不过一直到这个也就是妖怪系列，就是在2011年的时候，他才创作了这个，应该是这里面没有第一本。他当时是怎么样呢？就是他当时是他被邀请，就是我刚刚提到说日本有很多很多的妖怪，所以有很多民俗学啦，或者是很多的那个就是各种的书籍，他可能跟介绍妖怪有关，或者说妖怪图鉴。那广濑呢，他就被邀请，这个出版社邀请他去创作了3本就是妖怪图鉴。那画着画着就是画了几百种的妖怪之后呢，他的就是一个很熟悉的那个出版社老板说，那你既然画了这么多妖怪，你要不要把妖怪拿来当作角色，然后变成绘本呢？所以他的就是因为他曾经画了这个妖怪图鉴之后，那他就开始就是想说，好，那我来创作这个妖怪的书哈。那当时他在想的时候，事实上他有受到一个日本的一个很应该说是大师级的绘本画家的一个影响。那个画家叫做长兴泰，也许 有很多喜欢绘本的同学朋友们会就是听过这个名字。在台湾的话，譬如说那个就是高丽菜弟弟的系列啊，就是他长兴泰的绘本，他就是比较是故事是比较是幽默的，或者是无厘头的，或者是说我们说他就是起承转合
不符合一般的我们觉得故事大圆满结局，它可能是有一个开放的结局，或者是不知道怎么就开始了，故事就开始了，就是他喜欢那样子的东西，就是广濑就很受影响，就说他觉得绘本好像不一定一定要，譬如说我们要怎么样，就是教什么品格啦，或是教什么样的教育意义，也许好玩有趣，或者是很新鲜的让你看到世界的不一样的角落，或者是不一样观看的方式，这是一个他想要去做的东西。所以他的妖怪刚刚就提到，就说譬如说这本好了，我刚好手上拿到这本妖怪旅行团，那他就让他的曾经画的那些图鉴里的妖怪就登场了。那在这个故事当中呢，他就设定了一个小男孩，就是一个小男孩是一个主角，但是事实上你如果翻了四本就是我们现在有的妖怪系列，就会发现小男孩没有名字，他有点像是一个导游吗，或者是说一个领航的一个带领的读者进入妖怪世界的一个人。那里面很有趣的一个设定，就是他每一本一开始都是一个都有一只手，那这只手我们大概可以想象这个是一个女性的手，然后跟这个小男孩说话的时候，你会知道就是说他应该就是他妈妈。然后在里面的设定里面，这个小男孩他有一个爸爸，这个爸爸出现在镜头前面，所以镜头前就是绘本里头的时候，他都是一个忍者的打扮，然后在里头他称他为假忍者爸爸，假忍者爸爸很有趣。那可是这个妈妈呢，妈妈不知道长什么样子，不知道也许不知道，譬如说像那个宫崎骏的电影那个波妞，对不对？妈妈是一个女神，爸爸是一个就是科学家，可是那个波妞却是个人面鱼。那这边的话就是身份不明，反正他这个爸爸是一个假忍者，妈妈看起来是人类的手。那这个小男生呢就跟着，譬如说在这个妖怪旅行团里面呢，他跟着这个爸爸跟在他后头，他去参加旅行团去了。那广濑的书我觉得很就是这边可能很多朋友都去过日本，或是说对日本文化就是很喜欢或是蛮熟悉的话，你会发现有很多很多的小角落，或者说很多的事情是你会觉得会心一笑。譬如说这个旅行团台湾一样有啊，譬如说我们去阿公阿妈去参加进香团啊，旅行团这样子一个行程，那就有一个这里头全部都是妖怪，他们来到了一个妖怪村，那这个进入一个这个车长小姐就说欢迎各位贵宾，那接下来我们要去旅行。那车长小姐刚刚有提到，就说日本的妖怪里面呢有很大的部分事实上是来自于譬如说曾经的它的源头是山海经，那还有印度的妖怪，那也有些是日本的妖怪，譬如说这个大家知道可以看得到吗？这个裂嘴女，裂嘴女是一个很新的妖怪，她是应该算是现代的都市传说，大概是在四五十年前的一个社会案件，然后大家传出来的，就好像我们小时候也会有那种什么厕所里有鬼啊或什么之类的，那这个裂嘴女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在小学生里面传出来的一个一个角色。那这个角色我觉得很有趣，就是譬如说我们会觉得日本人很有礼貌，对不对？很笑颜迎人，特别是那种他们可能是服务业的女性啊，譬如说车长小姐啊，或者是店员等等，他们都会笑口常开，所以他就安排了这个裂嘴女来当做就是这个车长小姐，你是不是觉得非常有趣？好，那这里面你会发现说他要他们，就譬如说他说我是今天的各位就是各位贵宾，为大家服务，那这个司机是苦笑妖先生，司机当然很辛苦，就是他是苦笑妖。那譬如说他在那个广播的时候说各位贵宾请不要突然把头手伸出车外，也不要突然消失或者是穿越车顶，请遵守乘车安全。那你会觉得他就是很特别的，因为他是妖怪嘛，所以他们可能突然头因为头可以脖子可以伸很长，或者是会
漂浮等等，就跟一般的就是乘客是不一样，所以一般就是车长小姐会说的话，那可能就改成是对妖怪说的，所以会有一些很有趣的东西出来。广濑克也呢刚介绍了这个绘本画家，我觉得他有一个概念我非常喜欢哦，就是他说他觉得不管是他觉得他在画绘本的时候，事实上他并没有特定去设定这个故事是一定是只给孩童的，所以他希望大人小孩都会喜欢他的作品。然后他也认为说，譬如说父母亲可能最好的话就是你能够仔细的看这本绘本，然后你觉得你真的很喜欢，你再把它买回去。好，就说可能不是只听别人说，你事实上也是一个好的读者。为了这次的讲座，线上讲座，所以我再重新看了几遍，就发现我每次看的时候都会发现一些很有趣的东西。譬如说在这个妖怪交通安全里面啊，就发现了有这个小孩呢出去那路边哈，就经过了一个地方，它叫做长盘庄。长盘庄我就脑子里就叮咛一下，就是事实上这是那个手冢治虫啊，在很年轻的时候，他们一群漫画家就是住在的一个地方，一个非常简朴的地方画漫画，那个就是长盘庄。那我就想到原来事实上广濑他也非常喜欢手冢治虫，他从小就喜欢想要画漫画，所以譬如说他就把很多很多的这样的细节放到这个绘本里头去，所以除了这个文字之外，这个故事线之外，它里头的所有的那种布置布景，或者说背景里头的房子啦，房子上面的招牌啦，卖的东西都有笑点在里面。那你会发现其实是很有趣的哈，就是常常你就是会发现譬如说这个经过的是雪女，大家可能有听过雪女的故事，然后她就讲说雪女就是三载嘛，生了三个小孩，然后骑在同一个脚踏车上，然后上面就是说就是真是为她捏把冷汗。那你想说雪女捏把冷汗是不是很有趣，就是一个冷冰冰的又捏把冷汗。好，就是说她常会玩一些双关语，或者是在这个日本的习俗上面做了一些互文，好了，但我觉得如果是大人来看的话会更有趣。好，那譬如说大家我刚提到说大家都很熟悉的这个河童，河童的话日文叫卡巴嘛，然后有一个那种就是套的那种雨衣也叫卡巴。好，所以他就特别去就是做了一个这样子的就是河童穿河童啦，但这我没有办法，就是在中文里面没办法翻哈，就是合同穿了雨衣。那这边他要讲的是交通安全嘛，所以一直就说你骑脚踏车的时候不能够撑伞嘛，所以脚踏车的时候一定要穿雨衣。好，譬如说这样子的讯息，那或者是在这个妖怪美术馆里面，大家都有去过美术馆的经验，就算是小朋友肯定也去过哈。那这里面这个艺术家就是一个叫做白目，不是白目，是白目，一百只眼睛。那一开始的地方它就是这个一样的一只很神秘的手，妈妈伸出来说好好去玩哦。好，那小男孩就接过去。大家我是这次再重看就发现他四本里头的帽子，这个小孩的帽子是他的政治标记，但是每一本帽子颜色都不一样。好，那他来这边白目的这个有一百只眼睛的妖怪，他的一个作品展我觉得这边是很有趣啊。他就说今天感谢各位贵宾百忙中来参观，好，从小就带着喜欢画画的跟涂鸦，好，我从小喜欢画画涂鸦，所以用很多只眼睛来观察，看着看着就不知不觉的画出了这些作品。好，请大家慢慢欣赏，就是我第一次办画展这样子。那我觉得其实画家最重要就是一个会观察的眼睛嘛。那在里面他用了很多的互文，大家应该都很熟悉的，譬如说浮世绘里面的就是海浪啊，或者是这个大家都知道的那个
呐喊，哈，它就是合同的呐喊。那我觉得这有点哈利波特式，就是所有的照片都会动起来，因为它既然是妖怪的画嘛，好，或者是这边里面哦，蒙娜丽莎的微笑，它是蒙娜丽莎的愤怒这样子，你会发现哎，有很多你熟悉的画，然后被改编成不一样的东西。那这里面就是这个男孩子的帽子被这个画里头的小女生给夺走，而且小女生跑走，最后去追逐这个帽子的故事。好，那你会看到很多世界的名画被就是转译改编成不一样的哈，这个戴耳环的女孩哈，或者是梵谷的星空等等哈，你会觉得很有趣。还有日本的画名画这样子。好，那最后这个封顶是一个就是白木，所以每一本都有一些就是日本文化在里面，那也有很多小细节。如果你喜欢常去日本，或者对日本的里面有很多食物啊，或者是背景里头的一些场景都可以好好的欣赏，可以找到很多的有乐趣的东西。譬如说你看就知道这是富士山。好， OK， 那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希望就是各位朋友防疫时间在家里面能够找到阅读的乐趣，有更多更多的时间，特别是爸爸妈妈有更多更多的时间可以不去外面就是比较人多的地方，而是在家里可以好跟孩子一起共读。2020台北国际书展阅读沙龙 online， 请大家持续关注，希望疫情早点过去，能跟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在面对面的见面。谢谢大家。